失明，月下独酌。作者：李白。诗体：五言古诗。花间一壶酒，独酌无相亲。举杯邀明月，对影成三人。月既不解影，影徒随我身。暂伴月将影，行乐须及春。我歌月徘徊，我舞影零乱。醒时同交欢，最后各分散。永结无情游，相期邈云汉。